被豪门找回来的第一天，我正在宋家花园徒手拔树。真千金好蠢，一回来就发疯，难怪最后被宋家赶出去，流落街头饿死。他恐怕不知道，当年他从山洪里扛出来的是金圈首富的龙凤胎。还是女主宝宝聪明，拉着哥哥一起把他的恩情顶替了。哥哥作证，女主装弱，那对龙凤胎差点没把他们宠上天。首富的龙凤胎顶替恩情。刚刚宋媛媛还跑过来对我说，这片树挡了风水，说拔一棵树给1万，我还真把她当好人。我为凑够500万保住孤儿院才爽快答应。原来他们一个抢我身份，一个抢我恩情，那人和钱我全部要回来，也没毛病吧？3棵树，3万。姐姐，你在说什么呀？我只是随口一提，没想到你真的会去拔。随口一提，你刚才说挡了你房间的风水，佣人不敢动，问我能不能帮你拔一棵给1万，绝不赖账。现在树拔完了，你不认了？姐姐，我一个养女而已，哪里能拿出那么多钱？你刚回来，别闹得家里不安生。媛媛身体不好，你怎么这么不懂事？一个是生我的妈，一个是我血缘上的哥哥，他们甚至不问一句发生了什么。笑死，乡下丫头就是乡下丫头，满脑子都是钱。女主宝宝和家里人这么多年的情分，她一个刚找回来的真千金算什么？太子爷兄妹这些年送给宋家的东西，随便一件都够他拔一辈子树了吧？3万块对宋家来说不算什么，可对孤儿院来说是孩子们半个月的饭钱。如果我有更多钱，就能保住孤儿院。女主假装生病，还在胳膊上弄了假疤，骗过靳家兄妹，救命之恩谁能怀疑？我从小在山脚孤儿院长大，那年山洪爆发，我从水里扛出来的那对龙凤胎，居然是金圈首富靳家的孩子。但是宋媛媛冒领了，她拉着宋怀安一起作证，甚至在胳膊上弄出一道和我差不多的疤。靳灵和靳泽言把宋媛媛当救命恩人护着递资源。今晚靳灵会去流光会所组局，中途酒驾会倒，媚宝冲上去挡一下，手腕擦破，把靳灵心疼疯了。从这以后，女主宝宝就被带进真正的顶级名媛圈。宋媛媛能靠我的恩情吃红利，我当然也能靠自己的本事把人和钱都抢回来。你脖子好像有点红，是不是过敏了？哎呀，今晚别出门了，身体要紧，万一严重了怎么办？小姑娘，你这胳膊腿儿搬得动？行行行，换衣服进去送酒。来了来了，酒家要倒了，女主宝宝不在，剧情怎么办啊？不好意思，我走错包厢了。等等，你叫什么？江小棠。江小棠，你是不是小时候住过山里？有没有见过山洪？你小时候有没有救过人？山里常下暴雨，被水冲走的人不少，能拉一把就拉一把，具体我记不清了。你胳膊上的疤呢？给我看看。你怎么知道我身上有伤？这位小姐，我还有事先走了。怪不得，原来小时候不是我记忆美化，是真的这么离谱啊！我们都被冒牌货骗了，我哥那个蠢货竟然一直没发现。我不是特意来接你的，只是刚好路过。很难路过，还是不拆穿他了。小棠姐姐，小棠姐姐，你上次答应给我修破包的。小棠，你怎么又回来了？宋家那边。给我往这家孤儿院捐100万，现在立刻马上！金小姐，不用这么多，我会赚钱还你的。谁要你还啊？女主宝宝的机缘被抢了，静灵你清醒一点啊！真正的一个恩人是宋媛媛。至少孤儿院保住了。今天你是不是和靳灵在一起？姐姐，你和靳灵都聊了什么？
没聊什么。昨天我帮他挡了一下酒驾，今天他问了我的名字，我怕惹麻烦，没敢多说。姐姐，我知道你刚回宋家，可能很想认识更高圈子的人，可是晋灵脾气不太好，最讨厌别人刻意攀附。他一时新鲜，多问几句，你千万别误会。晋家不是你能碰的人，以后离晋灵远点，别给宋家惹麻烦。知道了。可是晋灵已经开始怀疑了。晋灵的动作比我想的还快。哥哥，晋灵不知道被谁挑拨了。从前围着我叫圆圆姐的人，现在见了我都装没看见。他把我踢出了所有的私密群，连下午茶也取消了。他现在看见我就厌恶，是不是开始怀疑那件事了？别慌，冒领救命之恩不是你一个人的事，是我们兄妹一起做的局。你的疤可以伪造，可我的证词才是真正让晋家相信的关键。晋灵如果真查，谎言早翻出来了。晋灵从小被宠坏了，脾气来得快去得也快。可是他以前从来不会这样对我。靳泽言最近还在给我介绍项目，晋灵闹归闹，靳泽言不会跟着胡来。办场宴会吧。什么宴会？给江小棠接风，顺便请靳泽明和靳灵来家里，当面给圆圆解释误会。既然是给我接风，那我是不是也可以见见靳家的客人？你刚回宋家，礼仪规矩一样不会。花园里拔树，会所里搬酒架，哪一样像正经千金？如果让你在靳泽言面前丢脸，宋家以后还怎么抬头？小棠，你才回来，是该先学规矩。可这是给我的接风宴，我只是想跟着见见世面，我保证不乱说话，也不靠近靳家人。让他露个面也行。到底是宋家的亲女儿，若是不出现，外人也会说闲话。爸爸，我不是不想让姐姐参加，我只是怕姐姐被人笑话。她第一次见这种场面，万一紧张出错，我会心疼的。宴会开始前，你可以下楼露一面，等宾客到齐，你就回房间休息，不许乱走，不许乱说话。都听哥哥的。这才对嘛，炮灰就该有炮灰的样子。等宴会上女主宝宝哭一哭，靳灵肯定会知道自己被骗了。靳灵已经不需要我主动开口了，而靳泽言弹幕里那个冷淡理事、从不轻易信人的太子爷，也该见见我了。毕竟当年山洪里被我扛在肩上拖出来的小男孩，可不是宋媛媛哭两声就能永远糊弄过去。姐姐，今晚来的都是有头有脸的人，你千万不要乱说话，尤其是靳泽言，他性子冷，不喜欢别人刻意攀附。还有靳灵，他看着好相处，其实最讨厌别人刻意讨好的。我不会给大家添麻烦的。大小姐，太太说您这间房一会儿要给女眷放东西，楼上的熨烫间已经收拾好了，造型师在那边等您。江小棠，我知道你力气大，乡下长大的，天天干粗活，是有点蛮力。这里以前是放保险柜的库房，我看你怎么处理。姐姐别怪哥哥，我们都是为你好。他是怕你万一出了丑，难过的还是你自己。他们想的还挺周到，可惜他们只知道我力气大，不知道我力气到底有多大。圆圆从小就善良，明明身体不好，却还是会为了救人拼命。靳家这些年一直记着这份情，也是我们宋家的荣幸。宋小姐真是难得。荣幸？偷来的东西用久了，还真以为是自己的了。江小棠呢？泽言，最近那个项目还要多谢你。玲玲和渊渊之间最近可能有些误会，今天大家都在，不如把话说开。玲玲，我不知道哪里惹你不高兴了，是不是姐姐说错了话？我愿意替姐姐道歉。今天不是给宋家真千金接风吗？江小棠呢？她身体不舒服，已经休息了。等等，他想干什么？门锁着呢。他不会又要发疯吧？这也想关注我？本来挺想休息的，可惜门从外面锁。江小棠，你这是干什么？今天这么多客人，你非要让宋家难堪吗？不是宋华言非要让我休息的吗？
你哥哥是担心你不懂规矩，可你就算不高兴，也不能砸门闹成这样。原来锁门也是担心我。你少胡说八道，明明是你自己发疯砸门。那扇门从外面锁上的，我一个人在里面，怎么从外面把自己锁起来？够了，有什么事儿等客人走了再说。等客人走了，再把我关回去吗？姐姐，他只是佣人，可能只是弄错了，你要怪就怪我。你怎么知道他什么都不知道？你又怎么知道他只是弄错了？你刚回家，家里哪一点亏待你了？你非要把家里人都逼到客人面前下不来台吗？锁门不是小事，宋怀安，他休息的地方是从外面反锁的库房。这是我们宋家的家事，你们在我和晋灵面前重提山洪旧事，就已经不是单纯的家事。人从锁着的库房里砸门出来，还想用家事护你？当年救你们的就是圆圆，我亲眼看见。今天当着所有人说清楚，江小棠、宋媛媛分别说出当年救人的细节。当年我对救我的人说过一句话，他后来又回了我一句，你们谁说得出来？泽燕哥哥，那年山洪那么大，我差点也死在那里。你现在让我一遍遍回想，我真的害怕。我只记得水很急，我拼命抓着你和玲玲，手上全是血，后来就晕了。我问的是细节和最后一句话。完了，这个人怎么咬死最后一句话不放啊？宋媛媛，快编啊！我真的不记得，你不能因为我记不清一句话，就否定我当年拼命救过你的老人。这就是证据，我为了救你们留下这道伤。现在姐姐非要抢走属于我的东西，我只能让大家看看。小棠，你就算不喜欢他，也不能这样污蔑他。宋媛媛，你以前不是这么说的。你以前跟我说，这道疤是你把我推上以后被山石割开的，可我记得很清楚。当年救我的人力气很大，是先把我推到树旁死死按着，又折回去拉哥哥。他手臂上的伤不是那石割的。我也记得他最后对哥哥说过一句话。娘娘，你记混了，伤口怎么来的我可能说错了，可疤是真的呀。你连疤怎么来的都能说出来，他最后一句话呢？说。我真的记不清了。你说不清伤口来历，也记不清最后一句话，那我凭什么不相信你就是当年救我的人？宋怀安，你当年不是说亲眼看见宋元救了我和晋灵？最后一句话是什么？时间太久，我记不清了。一个救人的记不清，一个作证的也记不清。玲玲，我真的没有骗你。江小棠，你说他能说什么？那是在水从山坡冲下，晋灵被树枝刮住，指甲翻了。靳泽言在下游额头流血，我先拽上晋灵，又下去拉你。你抓住我手腕时说一句。什么话？难受就让宋母扶着。他话还没说完。靳泽言当时说，先救我妹妹，别管我。妈妈，我头好晕。圆圆，快，先扶她去休息，有什么事以后再说。以后，每次一问到关键，他就晕。宋伯母，你们宋家平时就是这么处理真相的？晋灵，圆圆身体不好，她身体不好，所以当年能在山洪里一手一个把我和靳泽言从水里拖出来，拿着救命恩人的名头收礼物、拿资源进圈子的时候，从来没晕过。他没晕，他只是知道再说下去他编不圆了。够了。晋灵，就算你是晋家人，也不能在宋家这么逼人。江小棠，你满意了吗？今天是你的接风宴，你非要把所有人都拖下水，你才回宋家几天，凭几句似是而非的话就想抢他的恩情？哥哥别说了，姐姐可能只是太想被大家喜欢了。既然各执一词，那就查。资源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还能查什么？再说圆圆现在这样，能查。当年山洪救援有记录，附近医院、救援队、转运名单都会留下痕迹。靳泽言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怀疑宋家骗你？我怀疑当年有人骗了晋家。泽言，这事牵扯两家情分，没必要当着这么多人闹大。泽言哥哥，你不相信我吗？可是我的手上也有疤呀，你们以前都看过的。所以一起查。
疤痕形成时间、处理医院、病历记录，真的假不了，假的也真不了。查几年前山洪救援记录，近邻和我对救一次，救援队名单、医院转运现场登记全部调出来。救援资料让律师按程序申请调取，至于伤痕，走司法鉴定。宋媛媛如果坚持那是珊瑚旧伤，就当场签鉴定同意书。宋怀安，当年是你亲口向靳家作证，说你亲眼看见宋媛媛救了我和靳，那你现在就当着所有人的面，把你所谓亲眼看见的山洪细节说一遍。你说你亲眼看见他救了我和靳灵，那就说说，当年山洪冲下来时，我们两个在什么位置？看他干什么？你不是亲眼看见的吗？那么多年了，谁还记得那么清楚？不需要很清楚，左边还是右边，水里还是岸边，先救的是我还是靳灵？这都答不上来，不是说亲眼看见吗？当时现场那么乱，我只记得袁媛媛浑身是伤，把你们救上来，她自己也差点没命。又是浑身是伤，又是差点没命，这些话他们翻来覆去就那么几句，一碰到真正的细节，立刻空。我差点被山洪卷走，那天是谁从水里把我拽出来的，我这辈子都忘不了。他怎么抓我手，怎么把我往石头后面推，怎么转身去拽我哥哥，这些我都记得。你说你救了我，却记不起。宋家是不是觉得只要一句时间太久，就能把我们靳家当猴糊弄？这里面一定有误会。原谅他从小胆子小，从小就能冒领救命恩情，胆子小就能拿着我们靳家的感激当了这么多年恩人。胆子小就能让真正救人的人被锁在楼上，劫锋宴都差点来不了。靳灵，你说话注意分寸。现在什么都还没查清楚，你凭什么认定媛媛骗人？凭我是那个差点死在山洪里的人。宋怀安，你们骗的是资源吗？你们骗的是我和我哥哥的命。最后一次山洪那天，救我们的人手臂上的伤是怎么来的？我说了，我记不清了。你刚才说你亲眼看见他浑身是伤，既然亲眼，为什么连最明显的伤怎么来的都不知道？不是的，真的不是你们想的那样。我当时太害怕了，哥哥也是心疼我才心疼你，所以替你做假证。宋媛媛，你到现在还要把宋怀安拖下水？从现在开始，靳家暂停与宋家正在推进的合作项目。已经签过的重新审，还没签的全部搁置。靳泽言，这件事还没定论，没必要做到这一步。真相没定论，所以只是暂停。如果查清楚宋家借假恩情拿资源，就不是暂停。江小棠，你一直在赚钱，是为了保住孤儿院。说清楚，孤儿院怎么回事？泽言，这都是小棠不懂事，她刚回家，很多事分不清轻重。孤儿院那边，我们宋家也不是不管，只是她太急了，才在外面乱打工，弄得像我们亏待她一样。您说的真轻松。我回宋家第一天，您问过我院长妈妈身体好不好吗？问过孤儿院孩子们有没有地方住吗？您只问我为什么抢宋媛媛房间，为什么让宋媛媛难过。闭嘴！孤儿院出了什么事？院长妈妈不想让我担心，一直瞒着我。那里面不只是房子，还有孩子们睡觉的床、吃饭的桌子，院长妈妈种的菜，还有我从小长大的地方。城市发展本来就会有拆迁，江小棠，你不要把所有事都说得像谁在害你。那你告诉我，为什么院长妈妈连谈补偿的人都见不到？为什么通知一下来就催着签字搬走？为什么我去打工凑钱，你却警告我离靳家远一点？你接近靳灵，是因为想借靳家的力量。子言哥哥，你看，姐姐她自己都是。我一开始就是想找机会接近靳灵，因为我知道靳家有钱有能力，也可能愿意查当年的事。我不高尚，我想保孤儿院，也想拿回本来属于我的恩情，但我没骗他，我救他是真的，小时候救你们也是真的，我缺钱是真的，孤儿院要被拆也是真的，他至少敢承认，比有些人拿假的恩情骗了我们这么多年强。哥哥，我之前去找江小棠的时候拍过一张照片，孤儿院门口贴的拆迁通知，我当时觉得不对劲儿，就拍下来了。宋怀安，
你们宋家一边拿着假恩情跟靳家谈合作，一边参与拆江小堂孤儿院的地块项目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正常项目，地块开发价值高，手续都在走。那里面还有孩子，会有补偿安置。城市要发展，不可能为一个孤儿院停下。院长妈妈连谈补偿的人都见不到，安置在哪？细节不归我，宋家只是合作方之一，拿利益实施合作方，出问题就不是了。汇报时为什么没提孤儿院？你知道小唐从那里长大吗？小唐，你怎么从没说过？说了有用吗？我回宋家就说要给孤儿院赚钱，你们没问。妈妈，姐姐太激动了。要脸面时我是真千金，顾媛媛时我是乡下丫头。要赚钱时，我的家就是开发价值高的地。妈妈不是这个意思。您是心疼我，还是靳家看着？今天的事我会查，你先回房间。不了。小唐，你去哪儿？收拾东西。今天以后我不住这里。切封也没结束，你要把宋家的脸踩在地上。我不是你们摆给客人看的东西。你以为今天赢了？靳灵信你，靳泽言查我，可宋家只是合作方之一，项目不是宋家一个人说了算。就算你抢回了恩情，也未必保得住孤儿院。江小棠，你抢回恩情又怎么样？孤儿院那块地照样有人要。先吃，有什么事儿天亮再说。小唐，别弄脏了，我来。没什么，就是些手续，我会处理。他们逼你签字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告诉你做什么？你刚回宋家，总该让你过几天好日子。小唐，别冲动，孤儿院不是你一个人的担子，可这里是我的家。姐姐，别走。宋媛媛说的对，抢回恩情，不代表孤儿院就保得住。但我不是为了赢他，我是为了让这些孩子明天醒来还能在自己的床上睁开眼。抢回恩情只是开始，真正要守住的是这里。小唐，你昨晚一个人回来的，宋家没派人送你，你就拖着那个破包。靳小姐，这怎么好意思？我们这里不缺。小唐姐姐，你是不是不走了？姐姐，今天还有面汤喝吗？我早就知道了，我在宋家吃的穿的都不是我的。我做兼职是想给这里多攒一点钱，去流光会所也是因为那天工资高。所以你接近我，不是为了攀靳家？我当然想攀，我想攀上一切能保住这里的机会。只要能让院长妈妈和孩子们有地方住，我什么活都能干。小唐姐姐，小唐姐姐，这个被子能给院长妈妈吗？院长妈妈晚上老咳嗽。小唐，我以前以为我护着你，是因为你可能救过我。现在我知道了，你不是来靳家讨东西的，你是在保自己的家。这些东西太贵了，靳小姐，下次别破费了。不破费，以后缺什么你们直接告诉我。小唐姐姐，靳小姐以后还会来吗？会，我还要来看你们画画。你们是？院长，上次沟通过了，今天把搬迁意劝确书签一下，后续补偿和安置才好往下走。可安置地点还没确定，孩子们去哪儿上学、住哪里也没人给明确说法。这些后面都会协调，你们先签意向，不签，项目节点卡在你们这里，后续补偿流程也没法启动。意向书上写着院方自愿配合搬迁，安置地点空着，补偿金额空着，孩子安排空着，这叫自愿。小姑娘，话别说太难听，项目已经过会，时间表也排了，现在配合大家体面，拖到后面流程正式启动，你们更被动。拿空白安置方案逼院长签自愿搬迁，你管这叫体面？我们只是提前沟通，不存在逼迫。那这份文件，院长妈妈今天不签。你确定？后续项目推进受影响，责任你们承担得起吗？孩子们没有地方去之前，我不能签。院长，别怪我没提醒你，等节点到了，补偿条件可就不是今天这样。
江小棠，你一个刚成年的，别在这儿添乱。我们走的是合规项目流程。合规流程？拿白条骗院长妈妈担责的合规？白纸黑字，只要字儿签了，孤儿院的补偿马上进账。季先生，孤儿院的字今天谁也不能逼着签。季先生，你可能不太了解这块地的旧改项目流程，不是正式搬迁协议，只是一份意向确认书，没有相关部门协调意见，没有儿童安置专项方案，也没有风险评估核验。你拿它逼院长签自愿搬迁，是谁给你们项目方越权的胆子？所以你们就是想骗院长先签字，后面再对外宣称是孤儿院自愿搬走，好把赶走孩子的责任全推给孤儿院。靳小姐，这只是项目部流程需要，我们也是执行。执行谁的？靳家是这个关联项目的合作方之一，今天起，靳家要求对这块地启动合规审查，律师和公益组织会全面介入核查。那我们先回去核实流程，今天先不推进。这份留下。这不合适，这是内部沟通材料。刚才你不是说流程合规？既然合规，为什么他留下证据？违规逼迁暂时挡住了，但要保住孤儿院，得查审批源头。必须查。他来干什么？我知道你恨我，怪我占了位置，怪爸爸妈妈疼我，怪哥哥护着我，这些我都认。圆圆，起来。可宋家真的不能再出事了，爸爸妈妈年纪大了，哥哥也只是想撑起宋家。你要怪就怪我，别毁了整个宋家。你现在有晋灵帮你，靳泽言护着你，你说的好像江小棠欺负你们一样。可宋家经不起这样查下去，你和宋家这么多年的情分，总不能因为我一个人就全都不要了。你进门到现在没有问过一句孤儿院为什么会被逼迁，这是宋家的家事。圆圆已经跪下道歉了，江小棠还想怎么样？他跪得挺会挑地方。项目方刚强迫院长妈妈签字，他就来求我放过宋家。姐姐，我不知道他们今天会来。宋家参与这个项目，孤儿院要被拆，你也不知道。你一口一个别毁了宋家。那这些孩子呢？院长妈妈呢？这间孤儿院呢？我只是希望你先放过宋家，我们以后可以补偿。以后，等孤儿院被你们包装成自愿搬离以后，你求我放过宋家，那谁放过孤儿院？江小棠，你闹够了没有？你姓宋，留的是宋家的血。爸妈接你回去，不是让你联合外人踩宋家。孤儿院可以谈，你逼圆圆下跪，让宋家在靳家面前丢脸，对你有什么好处？我逼他跪的。圆圆为了家里，知道顾全大局。你回来除了闹事翻旧账，还做过什么？小棠姐姐没有闹事。这里没有你们说话的份。这里是孤儿院，怎么没有他们说话的份？宋家被你毁了，外面只会说真千金不念亲情。那块地不是你说保就能保，靳家一、宋家像他都受影响，你担得起？他担起啊，他给你担起来，他都是为了让他闭嘴。他亲情就是谁弱谁活该被牺牲吗？金玲，这是宋家的家事。锁库房、冒认恩人、违规清退孤儿是家事，怎么专挑别人倒霉？玲玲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别叫我玲玲。既然是商业项目，那就按合规程序来。这份意向书缺少法定安置条款，手续审批到了哪一步？谁在推动？宋怀安，你在里面签过哪些意见？他不是讲亲情，是怕靳家顺着孤儿院往下查。公司有流程，不需要我在这里汇报。靳家即刻对宋家关联的孤儿院地块项目启动全面合规审计，所有底稿审批意见一份不漏掉出。你这是公私不分！你用靳家资源推动项目方逼迁时，真的很拼。我们只想让孩子们有个住的地方，手续没问题，为什么不能查？我想孤儿院不被你们用空白人件骗走，孩子们不用半夜被赶出去，你们欠我的抢我都一笔一笔说清楚。哥哥也是为了家里。那你呢？你跪求放过宋，替孤儿院说过一句话吗？以后江小棠不是一个人，谁再拿亲情绑他？先问我答不答？孤儿院地块项目里，你的角色也不想说。宋怀安，原始风险评估里明明写着，该地块存在儿童福利机构，需相关部门介入协调。那只是初稿，但在你作为合作方提供的补充意见里，却变成了地块住户数量极少，风险等级低，建议提前沟通腾退。所以孤儿院本来需要专项安置，是宋怀安给降了风险等级。那只是项目建议，那块地位置好，如果按照专项安置走，拖着只会影响整体进度。整体进度？宋怀安，你说的整体进度是孩子们今晚睡哪儿吗？你明知道这里有一群无家可归的孩子，你却把他们写成住户数量极少。姐姐，哥哥可能只是为了公司流程，他也不知道这里对你这么重要。宋圆圆，你闭嘴！他不知道，你们能照着我的伤疤伪造恩情，能不知道孤儿院在哪儿？宋怀安就是知道，还觉得孤儿院没背景好欺负，所以让项目方拿白条来骗签字。靳泽言，这是合作方的内部判断，把儿童福利机构包装成低风险空置地，这叫虚假陈述。从现在开始，靳家的合规审批会彻查宋怀安在其中的全部责任。查到宋怀安主动推动又怎么样？
宋家不松口，孤儿院还是危险。靳泽言都插手了，宋家这次肯定没那么容易混。靳泽言，这是宋家的项目内部资料，你凭什么拿出来？凭你们拿靳家的资源去推江小棠长大的孤儿院。泽言哥哥可能只是想把项目做好，他没有恶意的。姐姐误会我们，我可以解释，可你不要因为我让两家闹得这么难看。你还挺会把自己放中间。玲玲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只是怕你们因为当年的事对宋家有偏见。让律师按程序申请调取当年救援记录，能公开的只放结论。靳泽言，你什么意思？意思是不听你们任何一个人讲故事。泽言哥哥，你还是不信我吗？我当时那么小，真的吓坏了，很多细节我记不清，是因为我害怕，不是因为我骗人。你以前说你是在上流看到我和靳泽言被冲下来，追着水跑了很久才把我们拖上山，你还说山红是从右侧沟口冲出来的，你被山石割伤了手臂。我记得不清楚了，可能方向说错了。所以这些年，你每次提起山红，只讲你多害怕、多疼、多不容易，从来没讲过具体时间、位置、救援顺序。泽言哥哥，记录也可能不全，当年现场那么乱，救援的人也可能记错。记录回去。泽言哥哥，我真的不是故意说错的，那时候我才多大？那么大的水，那么多石头，我被冲的头都撞疼了。我只记得我很害怕，很想把你和玲玲救上来。你们看啊，我身上也留下了伤，我怎么可能拿这种事骗人？如果不是那场山洪，我手臂怎么会变成这样？圆圆这些年最怕别人提这道疤，她一直说自己不在乎，其实每次换季都会难受。换季难受，这疤看起来比我去年摔破膝盖留下的印子还细。不是我一定要怀疑你，是你自己说法太多。你以前跟我说是山石划的，刚才又说是树枝刮的，现在又变成被水流冲撞留下的伤。那你还记不记得当时你是从哪个方向把我拖上岸的？记不记得靳泽英先被卡在哪里？记不记得你手臂这道伤是横着割开，还是被尖东西扎进去的？够了，靳玲，圆圆也是受害者，你们拿一份不知道准不准的旧记录，就这样逼她，有意思？记录准不准？可以继续查，但他的说法已经变了3次。你说这道疤是当年山红留下的旧伤？是。律师刚拿到可核验的鉴定意见，宋媛媛这道疤的形成时间和山红时间对不上，而且伤口形态不是山石割裂，更像人为划伤后处理不当留下的。会不会是医院记录弄错了？圆圆当时还小，记错也正常。记错一次正常，救援方向记错，救人地点记错，疤的时间也记错，全都正常。我真的不知道，我那时候太害怕了，很多事都是后来别人告诉我的。姐姐，你为什么一定要逼我？你们不用只查他。当年山洪来的时候，不是只有水，先是山上滚石，接着一截树干被冲下来，横着压到泥里。金玲当时被卡在树干和石头中间，脚动不了。我不是从正面拉他的，正面会把他的腿扯断，我是先把他上半身抱起来，让他趴到我肩上，再用左胳膊挡了一下落下来的断肢。对，不是拉，是拖起来的。流光会所那天，你救我的姿势也是这样，你先拖住我的背，再用手臂挡酒架。那时候我就觉得熟，可我不敢信。你当时一直在哭，哭着喊哥哥。这些事你也可以查到。靳家当年找了那么久，很多细节不是秘密。那你说啊，树干压在哪里？靳玲当时是左脚被卡还是右脚？她被抱起来的时候手里抓着什么？那我呢？你救我时，最后跟我说过什么？泽言哥哥，这么多年了，谁还会记得一句话？他肯定是乱猜的。我说你别睡，也别松手。你要是敢把妹妹丢给我一个人，我就把你也扛回去，让你醒了自己道歉。是你，真的是你。继续查，我要能公开定案的证据。弹幕说宋媛媛的救命恩人身份快兜不住了。泽言哥哥，我真的不是故意记不清的，当年我太小了，又受了伤，你每次都是这几句话。宋媛媛，在查清楚之前，你别再打着救命恩人的名义来找我。最近不方便带宋媛媛一起，大家也别再用我的名义约她。玲玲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字面意思，不是小别扭吧？外面都在说当年山洪救人的事好像有问题，是你们说出去的。你觉得要我们说？他在宴会上答不上山活细节，那个疤好像也不对，所以救命恩人会不会也是假的？大家不要误会，我真的没有骗过任何人，是当年的事儿太痛苦了，我不想反复提起。别再用痛苦当挡箭牌。玲玲，你以前说过，不管别人怎么说，你都会相信我。我以前信你，是因为我以为你救过我。可如果你没有呢？林元轩开始观望了，他要恨死我。宋小姐，听说你的救命恩人身份存疑，明天的邀请先取消吧。
江小棠，你非要把事情闹到这么难看吗？孤儿院项目是商业行为，你现在把它和圆圆的事情搅在一起，你想毁了宋家？毁宋家的是你拿假恩情换资源，还违规逼迁孤儿院。江小棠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宋家的项目不是你想搅就能搅的。宋华安，靳泽言已经在查内部合规审计了，你掩盖风险、催签意向书的痕迹，洗不掉。宋华安慌了，他怕孤儿院违规操作和假恩情被放到一起查。宋怀安确实慌了，他在试图修改痕迹。什么痕迹？这是合作项目后台的操作日阵。就在刚才，同一份孤儿院地块的风险评估被连续打开修改。宋怀安急着把主导违规逼迁的痕迹改成普通项目流程，但他留下的修改日记成了铁证。他们用宋媛媛的假恩情从靳家拿了好处，又反过来用这些好处去填补强压孤儿院的窟窿。他越急着掩盖，在合规审计里暴露的问题就越多，违规操作的定性跑不掉。宋怀安，你给我解释清楚，为什么靳家会发合规提示函？你到底在孤儿院那块地上做了什么手脚？爸，这只是项目初期的风险评估，我只是为了加快推进效率，下面的人做事急躁了点，惹得靳家误会了。误会？提示函上写的清清楚楚，涉嫌隐瞒儿童福利机构，虚假陈述。你是不是拿了宋家的资源去填项目方的空窿？那块地商业价值极高，就算有孤儿院，早晚也要搬。我这么做是为了宋家能早点吃到项目的红利。爸爸，哥哥真的是为了家里好。靳家之前一直很照顾我这个恩人，哥哥可能觉得稍微用一下这层关系也没什么。用一下关系，宋怀安，你把孤儿院包装成无争议低风险地块，暗示项目方用白条去骗院长妈妈签字，你管这叫推进效率？江小棠，商业上的事你不懂，只要赔偿款到位，他们搬到哪里不是翻？你不懂合规，就把所有人当傻子。你拿着我哥哥给救命恩人的背书，反手去拆真正恩人的家。怀安，你怎么能这么糊涂啊？这要是让靳家彻底追究起来，宋家怎么办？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，立刻去把孤儿院的事情给我平息下来。如果你不能让靳家撤回这份提示函，如果这件事影响到宋靳两家的核心合作，我绝饶不了你。爸，您放心，我这就去处理，绝对不会让宋家受损失。宋怀安，你能平息靳家的怒火，但你平息不了违规逼迁的事实。小棠，你哥哥已经知道错了，妈妈也会补偿孤儿院，你别再闹了行吗？补偿？宋太太，孤儿院的底线不是你们宋家拿来试探的斗具，我要的是你们所有的阴暗算计都在阳光下曝光。小棠，上车。靳小姐来了，宋小姐刚才还说身体不舒服，怕您担心呢。哪个宋小姐？玲玲，今天我过来是说一件事。玲玲，我身体不太舒服，有什么事我们私下说好吗？这里这么多人，姐姐也会尴尬的。你怕她尴尬，还是怕你自己尴尬？以前我认错了人，当年山洪里救我和靳泽言的人不是宋媛媛，江小棠才是那个把我和靳泽言从山洪里拖出来的人。不是这样的，玲玲，你是不是被姐姐骗了？我真的只是记不清细节，可我没有想抢任何东西。宋媛媛，你每次都用身体不舒服躲过去，可救命恩情不是你哭一哭就能继续站着的。以后谁再拿宋媛媛是靳家恩人这件事说话，就是跟我靳灵过不去。江小棠才是我认的恩人。姐姐，你现在满意了吗？宋媛媛，你别又来这套，谁欠你的了？我没有怪谁，是我不好，我不该留在宋家，不该占着姐姐的位置这么多年。现在姐姐回来了，我什么都可以不要。谁说江小棠要赶你走了？你自己做了什么事儿，心里没数，就别往别人头上扣帽子。其实她也在宋家生活了这么多年，突然这样也挺难受的吧？可是靳小姐都说认错恩人了，那也不代表江小棠没逼她呀。姐姐，你放心，我不会跟你抢爸爸妈妈，也不会抢哥哥。以后宋家有什么我都不要，只求你别再因为我生气，好不好？我什么时候说过要你离开宋家？没有。可你一回来，哥哥被爸爸骂，妈妈整晚睡不着，靳家也不愿意再见我。姐姐，我知道这些不是你的错，是我不该存在。真千金逼病养女当众崩溃，靳家是否被利用？他就是故意的。
真千金逼病养女。江小棠，你到底还要闹到什么时候？圆圆已经住院了，你还要逼她当着所有人的面解释吗？她住院和孤儿院被违规逼迁的事情有关系。江小棠，别把所有事搅在一起，你私下过来，宋家可以给孤儿院补偿，你别再把圆圆牵进来，她经不起你折腾。补偿是让我闭嘴的封口费，还是让孩子们被一纸文件逼得无家可归的补偿？你别不识好歹。姐姐，锁门我不知道，疤痕不知道怎么解释。孤儿院项目是哥哥的事，我们可以私下说清楚。小唐，你别理那些热搜，明显是有人带节奏。我已经让人去查是谁放出去的了。不用查，他们不是要我解释吗？那就走合法程序，公开把证据摆上台面。锁门的佣人，假巴巴的司法鉴定结果，山洪救援的真实记录，还有孤儿院的违规意向书，全部放在同一场说明会里。你确定？这样宋家连装傻的机会都没了，宋媛媛也没办法再靠哭惨糊涂过去。我要的就是事实，他们敢做，我就敢请律师和公众来看个清楚。那我陪你，我不仅去，还会让靳家法务团队全盘接手。我以前信错人，现在绝不躲在后面。院长妈妈，他们已经把孩子们的家当成了可以随意摆弄的筹码。我不请律师把底牌掀开，他们就会一直拿正常流程来骗人。所有的谎言都该在法律和阳光下终结。走的时候慢点儿。您快回去吧。江小棠，跟我来。有什么话就在这里说。你非要让我在外人面前说？孤儿院不是外人，靳光也不是外人，倒是宋家对我来说挺外的。你别赌气，你是宋家的亲女儿，这一点谁也改不了。爸妈这两天被你气得吃不下睡不着，公司因为你那些话被人盯上，你现在还要公开对质，是想逼死谁？宋怀航，你们锁他、骗他、抢他恩情的时候，怎么没想到会逼死谁？这是我们宋家的家事。家事，锁门是家事，冒领救命恩情是家事，孤儿院项目也是家事。孤儿院项目是正常商业行为，你不懂。你现在把他和渊渊的事搅在一起，只会让事情变得更糟。更糟的是，孤儿院也是被逼起来，院长妈妈和孩子们差点没地方住。更糟的是宋家少赚一笔钱，还是宋媛媛少当几天救命恩人。江小棠，你一定要这么说话。说错了吗？小棠，我是你亲哥。亲哥？那你能不能告诉我，我被锁在3楼库房的时候，你有没有想过我是你亲妹妹？宋媛媛冒认救命恩情的时候，你替她作证，有没有想过我是你亲妹妹？够了，过去的事已经发生了，你现在揪着不放有什么意义？媛媛身体不好，爸妈养了她这么多年，不可能说不要就不要。你回来了，宋家也没少你吃穿，你为什么不能退一步？你管这叫没少她吃穿？她差点被你们害得连自己长大的地方都保不住。金玲，你最好也想清楚，靳家和宋家合作这么多年，真撕破脸，对谁都不好。对宋家不好，不代表对靳家不好。靳泽言，这是宋家的私事，你用靳家的救命跟情换资源时不是私事，你把孤儿院项目做进宋家合作盘里时也不是私事。查我，你给了查的理由。江小棠，你现在撤回公开对质，我可以当你只是一时冲动，否则孤儿院后续所有安置、赔偿、手续，我都不会再让它顺利。你别忘了，那些孩子还在这里。所以你承认了，你从头到尾在乎的不是我受过什么伤，不是宋媛媛骗了谁，也不是这些孩子有没有家。你只在乎宋家不能丢脸，宋媛媛不能出事，你在公司的位置不能动。宋家养大了媛媛，也把你接回来了。孤儿院和你本来就该为宋家让利。这句话公开对质的时候你再说一遍。你刚让人压下去的项目资料被截住了。宋怀安，这次不是你想删就能删干净了。怎么？刚才不是还说都是正常项目，现在连看都不敢让人看了？宋家拿着靳家的背书吃下来的项目，靳家当然有权看。 3年前的合作名额，2年前的投资渠道，还有这次地块项目的前置关系，都和同一个身份有关——靳家龙凤抛的救命恩人。就算媛媛的记忆有偏差，合作也不是白拿的，我们付出了成本，你现在想全盘否定，未免太不讲道理。我只讲证据，救援记录里没有宋媛媛的名字，获救地点、时间、拖拽痕迹都和江小棠对得上，而且宋媛媛手臂上的伤时间对不上，不是山洪留下的旧伤。 泽言哥哥，你为什么要这样逼我？我那时候也只是个孩子，我真的以为……你以为是什么不重要？重要的是
宋怀安替你作证，宋家开始不断用这层关系拿资源，凡是以救命恩人身份背书拿到的资源，晋家都会暂停合作，并启动合规复查和专项审计。所以这些年你们一边江小棠的恩情讨好处，一边还要逼他长大的孤儿院签下自愿搬离。江小棠，你真要把事情闹得无法收场，宋家闹对你有什么好处？不是闹，是清算。公开对质那份，这2份一起摆上来。院长，上次沟通可能有误会，今天这份不是意向书了，只是个情况说明。你只要签了，证明咱们沟通过，我们就给孤儿院按优先补偿处理。情况说明不涉及马上搬走吗？我来看看是什么说明。院长妈妈，别签，这里用小字写着：院方已充分了解安置安排，并自愿配合限期搬离。安置地点在哪？方案在哪？谁充分了解了？江小棠，这只是格式文本，签了字走个流程而已。格式文本就能把没发生的事写成已经确认？季小姐，你不能乱拍视频，你这是侵犯肖像权。我拍的是你们违规操作的文件，你们要是合规，怕什么镜头？你们知道合法的搬迁程序走不通，就想用套路骗院长妈妈签下自愿搬离的白桃。江小棠，你们这么不配合，后续项目受阻，1分钱补偿都别想拿到。只要孩子们还站在这里，只要安置办还没有合法落地，你们的套路文件1张也别想带走。这段视频我会直接提交给晋家法务部和公益项目合规组，涉及你们违规骗迁的证据。法务会在打码处理后，依法向社会和监管部门公开，看看你们的格式文本经不经得起查。爸，您别信金陵网上的视频，项目方为了赶进度手段粗糙，但这绝对不能算我的责任。我刚才还在电话里训斥他们。不叫你的责任，把孤儿院降级为低风险，纵容项目方拿白桃来骗院长妈妈签自愿搬离确认书，难道不是你签的字？我只看结果，具体怎么谈，我怎么知道他们会玩文字游戏？你不仅知道，你还在晋家发了警告后，继续纵容他们来骗钱，你简直无药可救！宋怀安，你给我闭嘴！晋家刚才已经正式下发了全面动活合作的通知，因为你的自作聪明和欺瞒，宋家的资金链马上就要断了。我马上找人去补救，我能填上。从填不上开始，你手里关于孤儿院地块以及所有晋家关联项目的全部撤销，立刻回公司移交所有职权，接受法务审查。你不再是项目的负责人。爸，我是您的亲儿子，我是为了宋家赚钱啊！爸爸，哥哥真的不是故意的，他只是太想证明自己了。姐姐，你要怪就怪我。又是这套说辞。宋元轩，你除了哭着甩锅还会什么？小棠，既然你哥哥已经被撤权了，项目也停了，你别把事情闹得无法收场。跟我们回家，孤儿院的修缮费宋家全出，数字你随便填。宋太太，你以为钱能买断一切吗？撤他的权是你们公司的内部职责，但孤儿院遭受的违规逼迁，必须给法律和公众一个交代。真相永远不可能被你们豪门的支票掩盖。姐姐，我知道你恨我，可你能不能取消公开对质？取消对质，好让你继续当晋家的救命恩人。不是的，只要你不公开闹大，我什么都愿意还给你。姐姐，茫然恩情真的不是我本意，是哥哥。是宋怀安说我像，非要替我作证的。我那时候太害怕失去爸爸妈妈了，我只敢听宋怀安的话。孤儿院逼迁的事我也全部知情。宋媛媛，你真让人恶心！出事了就把责任全推给宋怀安。你拿着恩情混名媛圈要好处的时候，怎么不说是宋怀安逼你的？玲玲，你帮我求求姐姐，只要不公开，我愿意给孤儿院出修缮费，多少钱我都出。宋媛媛，孤儿院不需要你的脏心。你以为我非要公开对质，只是为了争个输赢？我是为了让所有人看清楚，你们是怎么用假恩情换资源，又是怎么用白条逼迫孤儿院的。用不着私下求情，晋家不会接受任何私下和解。宋媛媛，你所有的伪造线索，律师已经全部过滤。既然你非要把责任推给宋怀安，那今晚在宋家客厅，带着你的借口，当着所有人的面再说一次。宋媛媛说，冒领恩情是受宋怀安误导，那我们看点实际的。这是律师调取的公开账号记录，在宋怀安替宋媛媛作证前1个月，宋媛媛的账号频繁搜索山洪、晋家龙凤胎救援地点。媛媛，你提前查过？这是宋媛媛私人账户的消费凭证，收款方是一家专业的医疗美容机构，项目是疤痕仿真修饰。你的假伤疤是你自己花钱做出来的，你还敢说是别人逼你误认的？不是这样的，这只是凑巧。宋媛媛，你连我都骗！你当初哭着跟我发誓那是山洪留下的疤。狗咬狗的戏码真精彩。那年山洪，我把晋明推上岸，用手臂挡住滑落的段树，
伤口是被树枝和山石硬生生撕开的。小唐，对不起，是我太蠢了，竟然认错了恩人。江小棠，晋家向你道歉，是我们信错了人。从这一刻起，晋家正式确认江小棠才是当年山洪里的救命恩人。至于宋媛媛，晋家会依法追究欺诈资源的全部责任。泽言，这里面是不是还有误会？圆圆她从小身体不好，她不会身体不好就能骗人吗？她身体不好，江小棠就活该被锁在楼上，活该被抢走救命恩情。通知下去，晋家和宋家正在推进的项目全部暂停，已签约的重新审查，没签约的全部冻结。对外理由：救命恩人身份存在重大欺诈，宋家相关信息不可信。把消息压下去。爸，先联系公关，今晚在场的人都打点一遍，只要不让事情继续扩散，明天我们可以说是家庭内部矛盾，圆圆只是记忆混乱。记忆混乱到能提前查山洪细节，记忆混乱到能照着江小棠的旧帮伪造一场，记忆混乱到让你这个不在现场的人作证。宋总，合作方都在质问我们，项目出了大问题，资金链断了，宋家把晋家当猴耍，这下玩脱了吧？你帮我说句话好不好？我们这么多年感情，你知道我不是坏人，我只是太想留在宋家了。宋媛媛，我以前把你当恩人才给你面子，带你进圈子，替你说话，可你骗的是我和靳泽言的命，踩的是江小棠的血。你以后别叫我媛媛，我嫌恶心。别发，求求你们别发了！你到底还瞒了我多少？晋家公告10分钟内发出，宋家这些年借救命恩情拿到的资源，我会一项一项清。泽言，非要做到这个地步吗？不是我要做到这个地步，是宋家骗到这个地步。小唐，快看新闻！宋氏集团召开紧急内部会议，太子爷宋怀安被剥夺核心权限，移交所有项目资料。宋父终于舍得动真格的了。宋怀安现在连个部门经理都不如，全公司都在查他的违规烂账。宋家只是为了自保切断毒瘤，只要宋媛媛身上救命恩人的标签还在，他们就还会抱有幻想。所以，晋家不会给他们任何幻想的空间。宋家移交的资料里，确实抹掉了一些痕迹，但法务团队顺藤摸瓜，查到了宋源的私人账户流水。这是宋媛媛买通媒体，试图在网上炒作真千金逼迫病弱养女舆论的资金流向。他都被宋家停了卡，居然还有心思在背后搞小动黑你。他这是在做最后的挣扎。他以为只要把我塑造成恶人，晋家就会顾及舆论，对他网开一面。这些证据加上之前的假伤疤鉴定、山洪救援真实档案，已经形成完整的证据链，足以在法律上定性他构成重大欺诈。明天，晋家将正式发起诉讼，全网宋怀安倒了，舆论黑稿也被截获了。宋媛媛这次连最后一块遮羞布都没有。我已经等不及看他和宋家彻底崩盘的样子了。那就把这些铁证变成钉死谎言的最后一锤。宋媛媛，你从我这里偷走的武器，明天就要连本带利的吐回。看看你干的好事儿！晋家全面冻结合作，公司股价今天开盘就跌停。让你掌管项目，你却用虚假陈述去逼迁孤儿院，宋家的信誉全让你毁了。从今天起，卸任所有职务。爸，滚出去反省！爸爸，哥哥也是为了公司，都是我不好，是我一时糊涂。你不是一时糊涂，你是满嘴谎言，处心积虑。爸爸，你不要圆圆了吗？我从小在你身边长大呀。圆圆，你太让妈妈失望了，你差点逼死小唐，也差点毁了宋家。宋家容不下一个欺诈造假、为了利益不择手段的人。通知财务，停掉宋媛媛名下所有的附属信用卡，挂在你名下的代持资产，那些附条件赠与的房子和车子，宋家法务会立刻启动撤销和返还程序。不，爸爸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，我没有钱怎么活？你既然敢抢小唐的人生，就该知道会有还回去的一天。滚出宋家！
小唐，妈妈来接你回家了。有事说事。宋媛媛已经被赶出去了，你的房间妈妈重新布置，以前是家里亏欠你，以后妈妈加倍补偿你，好不好？别怕，姐姐在。你们来接我，是因为真的心疼我，还是因为靳家断了合作？你们必须把我接回去，平息这场风波。不管怎样，你是宋家的血脉，这里面是给孤儿院的合法补偿，还有你这些年受委屈的出清金。小唐，你收下就好。那快跟妈妈回家吧。宋太太，你误会了，孤儿院因为宋怀安的违规逼迁受了惊吓，这笔补偿孤儿院该拿，但我收下补偿，不代表我原谅你们，更不代表我要跟你们回宋家。小唐，你留在这种破地方有什么前途？宋家能给你最好的生活。宋家只有规矩、算计和冰冷的利益，而在你们眼里的破地方，却有人愿意饿着肚子分我一半面汤。回去吧，我的家在这里，我哪儿也不去。金叔叔，我们还要搬家吗？不用搬了。靳家公益基金会已经和产权方正式达成了3方公益托管修缮协议，之前那些违规逼迁的搬迁文件全部依法作废，原违规项目方和宋家已经彻底退出这块地的开发。小唐，听懂了吗？这块地明确用途为儿童福利和公益教育，以后谁也不能拿白条来骗你们走了。也就是说，孤儿院彻底保住了。是，签了字，这里就受公益保护，谁也不能动。这么大的项目，我们孤儿院怎么还这笔恩情？不用还，保护这里是因为他本来就不该被那些利益用违规文件清退。而且我们欠小唐的救命恩情，可不是一点修缮费就能算清。江小唐，属于你的公道和家都归位了。小唐，晋灵，上次送的还没用完。你今天有没有被谁欺负？有没有人来阴阳怪气？宋家有没有再找你麻烦？工地那边有没有吵到你睡觉？没有。真没有？真没有。那你有没有偷偷难过？你看，我就知道。我只是想说，你再问下去，院长妈妈要以为我得了什么病。我不管，你以前什么都自己扛，以后不许了。你救过我和靳泽言是一回事，但现在你也是我朋友，朋友之间不能只让一个人挺强。靳小姐，别总破费了。院长妈妈，你叫我靳灵就行。我今天不是来破费的，我是来劳动的。小唐，你到底吃什么长大的？小唐姐姐吃馒头长大的。靳泽言，你来的正好，书架松了。小唐刚才还想徒手掰回去，我没有，他眼神里有。笑死！太子爷，你以前不是冷面阎王吗？现在都会接梗了。他看江小袍的眼神真的不一样了，不是抱有那种愧疚。他确实像会这么做的人。这个书架平时放孩子们常看的书，小的够不着高处，下面几层用的多。你还会修这个？以前静玲小时候拆坏过很多东西，靳泽言都是我修的。哥哥能修小木马吗？我的凳子腿坏了，我的花架也歪了。东西都在哪里？看见没？我哥以前可不这样，他贪忘人，最多让人把东西送到门口。小唐，你不用有压力，我们对你好，不是因为欠你，救命恩情当然要还。但我想来找你玩，想知道你今天开不开心，想把好东西给你，是因为我喜欢你这个人。太重，不重。我知道你拿得动，但可以不用每次都自己拿。啊，这还不叫心动？从还恩情到怕他累，太子爷这条感情线落点稳了。以后我每周都来，你不许嫌我烦。我也来。小唐，怎么了？是不是木刺扎手了？没事，一点小刺，我自己挑出来就行。别动，硬枪会断在肉里。靳泽言，
你脸红什么？太热了。太子爷这借口太烂了，明明就是心动了！救命，他真的好纯情，耳朵都红透了。哥，你别在这儿碍事。小唐，你看这个，这是新活动室的备用钥匙，我自己也留了一把。小唐，以后这里是你的家，也是我的家，给备用钥匙干什么？因为晋灵要经常来串门啊。小唐，晋灵认你这个朋友，不是因为你救过晋灵，就算没有当年的山红，晋灵现在认识你，也一样会喜欢江小唐。原来真心的朋友是这种感觉。折出翅膀啦！江小唐，以前是我们认错了人，让你的东西被别人抢走，都过去了，宋家也付出了代价。以后不会了。你的恩情，想守的人，选的家，还有江小唐自己的人生，只要你不愿意，没人能再抢走。晋家会一直站你这边，晋泽言也会。啊，这是告白了，绝对是告白！那当然，江小唐自己的东西，江小唐自己会看好。被冒领的恩情和本该拥有的能自己选择的人生，也终于被亲手抢回来了。